是否我爱了不该爱的人，其实我想要的并不过分。爱过你，至少我坦诚承认。哎呀嘞，你说这人拿我把车放个路中间呢，这马路是他家开的。爱过你，哎呦，还爬你车来点唱歌。唱你的，我唱我的呗，我懂了你什么了？你要唱唱歌，你给我到没人的地方去唱去，跟他唱什么？哎，你这话说的呢？那么我唱歌，我也得拿唱，就得拿唱，是不是？你管我了？那么我这是呼吸着那家的空气了，还是这个地球是那家的？看看你个无赖样的，长了个样，一看就是个老光棍。哎，你说这话我更没听了。老光棍也难么了？你老光棍也是人是不是？你别说，我这老光棍也是暂时的，又不是一辈子都是老光棍。行行行哈，我不跟你斗，你写呗，给我赶紧斗人，给我上一边去哈，找个没人的地方去唱，别在这儿影响我唱歌，你在这儿我唱不进去。用家吧，还唱不进去，无依无靠，又不自己吃。我跟你说，小马，你别说我，你得看看你，这本心这条小道就留着吧，是不是？你停了，你个小残，往马路中间一放，你谁能过去？你考虑过这是骑电动车、脚踏车一个感受了吗？你别跟我说这么没用的，我就问问你，你这条道能不能过去？我过不去了，小马们，你就行了，我们就上不去，我就不走，你们就。我今天不找麻烦，我还找刺激嘞。行行行，我不管你找什么啊，你赶紧给我揪来。你看看你长得什么样，都这么大瘾了，还在这庆祝啥车的，不嫌我丢人，连车都没有。哎呀，你个小熊猫，头发都没长车，跟我要八合的。我跟你说，我一起从咱这路，没人能敌。你好，你看看你开个车，哎呀。会开，我这驾照都没学出来字体，还就想横着开吗？你以为你是螃蟹，动不动就想横着走？我一脚把你踩下车来，我横都不让你横了。你妈！你好，你好，老光棍，你看看你长得跟个猴腚似的，我近看你跟个人样，我越看你就是个猴腚，我的腿残，都在当猴子使唤了。哎呀，小马，你家人都他妈的啊！说到哪了来？啊，那个时候又开车的嘴眼，你打马路这么快，这别这么弄了啊！我走了。行，你骑自行车你也慢点走啊，注意点啊。啊。哎哎，等等，你刚才在唱什么歌来？最近这是陌生人。哎，挺好听。哎，你唱歌还行，来加个微信。哎呦我的妈！放我。好。回头再聊啊。好。行行行。哎呦我的妈！